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2025年已经慢慢的展开，新的篇章等待着我们去书写。在新年的起点，我想和你们分享一个主题，就是如何倾听灵魂的声音，跟随圣灵的引导，找到光明和力量，走向内心的平静与力量。今天的灵感来自于一本书，叫 Helena Blavatsky 的 The Voice of the Silence， 中文是静寂之声。这本书用简短却充满智慧的语言，告诉我们如何从世俗的喧嚣中找到通往灵魂真理的道路。朋友们，新的一年呢，不仅仅是日历上的变化，而是我们灵魂觉醒的机会。让我们从心里面开始，用信念、用光、用感恩去拥抱这个崭新的未来。今天我想用以赛亚书10章21节的经文作为引言：你或向左或向右，你必听见后面有声音说，这是正路，要行在其间。圣经中的这句话和静寂之声的核心思想是不谋而合的。真正的指引不在外面的世界，而是在我们内心的声音，就是圣灵的带领。当世界的声音混乱、方向模糊时，圣灵提醒我们去聆听内心最安静的地方，那就是上帝的光芒和智慧所居住的地方。今天我来分享这么一个故事。在19世纪末，有一位年轻的求道者问一位禅师，我如何才能找到真正的幸福呢？这个禅师给了他一个铃铛，让他在深山里面去找答案。这位年轻人走了很远的路，穿过树林、溪流，依然没有找到答案。直到有一天他累了，坐下来，坐在一块大石头上，放下铃铛，闭上眼睛。忽然他听到了自己内心的平静。他意识到幸福从不是外界给予的，而是来自内心的清明和平静。Blavatsky 在 The Voice of Silence 静寂之书中提到，伟大的道路起始于内心的寂静。当喧嚣被平静，光明才能进入。这告诉我们，新的一年不是通过外界的奔波去寻找意义，而是通过回归内心找到方向。那我们如何才能与我们的灵魂对话呢？首先当然就是要安静下来，倾听灵魂的声音。有一本书名字叫《当下的力量》中提到，你应当完全活在当下。喧嚣的思绪会安静下来，圣灵的声音会显现。所以每天留给自己几分钟时间，专注呼吸，安静地感受内心。上帝的光芒就藏在这种安静中。其次就是要感恩与爱，这个是力量的源泉。这本书里说，灵魂的成长起始于感恩的觉醒。新的一年不妨开始一个感恩的清单，每天写下3件让你感觉到喜乐的事情。感恩让你和圣灵的智慧连接在一起，从内心找到力量。再者就是信念，信念是通往光明的桥梁。无论外界再怎么不确定，信念是我们最大的力量。记住圣经的话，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希伯来书11章1节。当你对未来充满信念，宇宙就会以一种奇妙的方式回应你的渴望，帮助你找到力量、爱和光明。所以新的一年我们该怎么做呢？那我们当然要用爱去驱动一切的行动，每天从爱自己、爱他人开始。圣灵在爱的关系中带来和谐与启迪。其次呢，就是要实践当下的力量，每天都提醒自己活在当下。过去的已经过去，未来的还没有发生，只有今天是最真实的礼物。当然还要坚信你的目标和梦想，假装你已经拥有了你想要的，它就必然成为你的现实。大胆的去想，去做梦，去相信，然后去行动。
这里我们来一起祷告，求圣灵的带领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赐下这新的一年，这是一个全新的起点。主啊，求你带领我们，教导我们如何倾听灵魂的声音，如何分辨你的旨意，让我们在这充满挑战的世界中找到安慰、智慧和方向。圣灵啊，今天我们愿敞开我们的心，让你的光明进入到我们的生命中，愿我们拥有坚定的信念，拥有爱与感恩的心，成为世界上的光和盐，活出你的荣耀。我们这样祷告祈求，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朋友们，2025年是一个新的季节，一个新的开始，让我们带着圣灵的引导，内心的平静与强大的信念，去迎接这一切未知的美好，倾听灵魂的声音，让光明指引前行。无论多大的风浪，圣灵永远与你同在。我们下次见，愿光明与爱陪伴你们新的一年。